大连女子发布涉军人不当言论被刑拘，该事件起到了哪些警示作用呢？第一，不要在网上乱发议论，包括但不限于文字、语音、视频，也包括不限于评论、回复、文章。不要再以为你发的东西与价值观有冲突，最多就是给你删了，你面临的可能是行政拘留或者是刑事拘留。具体你有没有违法，你说了不算，法律条文说了也不算。不要试图从法律条文里证明这样做不违法，然后你就做了。自己要去研究整理哪些话题不能碰，哪些词语不得说，哪些词语说不得，主动清理自己的词库。在表达的时候呢，如果发现某词不能说，那这句话就不要表达了，千万不要试图寻找替代词汇。当然，最好的办法就是不要表达。用很多人的话来说呢，你说了有什么用呢？你能改变什么呢？以上几点也适用于影视、文艺作品、歌曲、各类民间表演。一定要自查，能不能出好作品先放一边，重要的是可别踩雷。如果这个主题不可避免的要踩雷，那我们也要尽量的不去触碰雷区。我是王悦，您身边一位最懂法的朋友。